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陈冠宇，很高兴未来戏剧台在9月14号开始播放韩国最夯而且用古典音乐来做戏剧主轴的优质偶像剧贝多芬病毒。一无所有的人也能够做到这样，我相信大家。我想学习指挥。不能再待一会儿吗？我想多了解老师。9月14号晚间10点，请大家锁定未来戏剧台贝多芬病毒。